你看刮风下雪，然后这些冰都在这儿结冰了之后，门打不开了。牛也会出现不认小牛犊的情况，因为前两天是雪特别大，所以刚出生的小牛我们怕它着凉，就在房间里面自己的厨房里面给让它待了一晚上之后，可能是身上有其他味道了，牛妈妈不认了，所以我们想方设法把它绑住。刚顶到小宝宝了，我们把小宝宝带到房子里面去。都有冰柱子了，然后那边积的雪那么厚了，这种天气啊，喂牛羊也是个大活儿。翠花，乖哟，哎呀，干了，怕他们冷，妈妈就啊给他们穿上衣服了。还这儿还有一个，哪去了？哎呦，那小石子，哎呦，啊这个不是滑滑的。下午带回来的时候，他也没怎么吃，就是妈妈不认了之后一直顶他，我们怕他受伤就带回来了，晚上得让他喝奶。上了车之后就让他爸爸。气球和什么声浪不是？不见吗？别那个。我先给他穿。这里下午穿衣服的宝宝也要赶到棚子里面去。嘘嘘嘘嘘嘘。打开来，打开来。我刚看到那边有家伙带到野兔子。这个今晚可能要下牛犊，妈妈刚刚去看了一下。哎，还挺大劲的吗？所有大道。你要生宝宝啦！天渐渐的要黑了，把它赶回去，赶到另外的暖棚里面去。这个太大了，前面是麻雀。这种成群结队的动物啊，很少在就是自己单独的时候按照你的意愿你的方向去走，
他赶的时候还是挺麻烦的啊，这个将近要快生产了，所以可能他走得慢。还好，不是不是不是呢，不是往后往后，小花我这儿对。全部的牛羊安顿好，这些事情全部干完，进屋的时候已经现在已经8点了，但是还坚持要吃饺子，没办法，点着蜡烛也要包饺子。生活不易啊，赶上这样的天气，但是也要吃饺子。